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mily。平常出门的时候呢，我非常喜欢用气垫粉饼来上妆，因为它可以很快速完妆，而且还可以带出去补妆，非常方便。那我今天呢，要帮大家试用的是 Pony Fix 神防护气垫粉饼。那我现在呢，已经上好隔离霜，我现在要直接上妆给大家看。那我现在要来使用上方边脸，让大家比较一下。那神防护气垫粉饼的上法呢，跟我自己习惯一样，就是用粉扑，适量的沾取粉底之后，在脸上以轻拍轻弹的方式上就可以咯。那我现在来上半边脸给大家看。OK， 我上完咯，可以感觉到有上气垫粉饼的左半边脸呢是比较透亮，然后右半边脸是比较暗沉的感觉，可是呢妆效又非常的清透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那我现在要来继续把右半边脸上完咯。因为神防护气垫粉饼呢，它含有阿拉伯草莓跟负离子的关系，所以它可以保护肌肤，让肌感更干净清透。OK， 完妆咯。我自己觉得呢，这款神防护气垫粉饼的妆效我非常喜欢，因为它是有一点点微雾光感的感觉。那其实你就是看镜子都会觉得它有一点点像透光的样子，然后我觉得它的妆效是非常的清透。那这款神防护气垫粉饼的妆效呢，我刚刚讲它是有一点微雾光感的感觉，那跟之前的蓝透光气垫粉饼是偏光泽感，还有这款持久无瑕气垫粉饼是偏雾面的感觉有点不一样，它是介于中间的妆效，所以呢它的光感是微透微透的感觉。这种微光感的裸光肌呢，我觉得会让妆效看起来非常的自然，而且更有质感哦。Pony Fix已经来台满一周年咯，那他推出的气垫粉饼都一直很大受好评，欢迎大家靠过去试试看看吧。